猪肉最好吃的10种神仙做法，简直好吃到舔手指。第1种，孩子想吃糖醋里脊，勤快的妈妈从不去外面买，简单几步就能做出饭店一样的味道，大小朋友都爱吃。首先准备1块里脊肉，先切成均匀的小条，加料酒、盐、胡椒粉，抓匀腌制10分钟，再单手打入1个鸡蛋，1勺食用油，2勺淀粉，继续抓拌均匀上浆，6成油温下锅炸，中小火炸至金黄酥脆捞出，碗中加番茄酱、白糖、米醋、清水，好吃的糖醋汁就调好了。锅留底油，倒入糖醋汁，烧开后熬至浓稠，再倒入炸好的里脊肉，翻拌均匀即可出锅，酸甜酥脆，想吃你也试试做吧。第2种，谁能想到把五花肉上锅蒸20分钟，短短的时间就可以变成一道好吃的美食，老人小孩都爱吃。我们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8块1斤五花肉，水开蒸20分钟，蒸到用筷子能轻松插入就行。取出后切成厚厚的薄片。有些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他会默默的点个赞，这样的人太可爱了。空碗中放蒜末、红葱头、小米辣，过热油激发香味，调味放生抽，不爱吃香菜的多来点。1份好吃的料汁就调好了。其实好吃的白切五花肉不是煮出来的，蒸出来的才更加原汁原味。五花肉搭配上好吃的料汁，肥而不腻，下酒又下饭。喜欢你也收藏去做起来吧。第3种，真是没想到脆皮五花肉的做法原来这么简单，只要家里有盐，就能做出外酥里嫩的脆皮五花肉。8块1斤的五花肉下锅，放1勺盐和1大碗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开中小火慢慢煮，煮30分钟后捞出来，然后一定要用厨房纸把水分擦干，再把锅也清理干净，不需要放油。下入五花肉，开小火慢慢煎，可以盖上盖子，防止被油溅到。中途多翻面几次，记得全程都要用小火去煎，把五花肉的油脂逼出来，逼出来的猪油不要浪费，可以留着炒青菜，煎至8面金黄酥脆就可以了。听听这个嘎嘣脆的声音，就知道吃起来外酥里嫩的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学会了你也赶紧试试吧。第4种，川菜中有一道非常经典的名菜叫蒜泥白肉，其实做法特别的简单，只要你认真看完我这个视频，让你在家里面轻松搞定。首先咱们选用这种肥瘦相间的五花肉，中间给它用力的嘎一刀，然后凉水下锅，大火烧开之后打干净上面的浮沫，加入葱姜料酒去腥3件套，再礼貌性加点食用盐，增加一下底味，扣上锅盖，小火慢煮30分钟。碗中加入多一点的蒜末，少许的生姜末，再来点葱花，用热油激发出香味。根据个人口味加入辣椒油、生抽，少许的橙醋，再加点煮肉的原汤，适量的盐、鸡精，少许白糖调味，然后充分的搅拌均匀备用。这个肉千万不要煮得太烂，只要用筷子轻轻一插，刚好熟透即可。然后趁热切成大小均匀的薄片，切点黄瓜丝垫入盘底，可以起到一个解腻的作用。然后把切好的肉片整齐的码入盘中，浇上刚才兑好的蒜泥汁。年夜饭的餐桌上肯定少不了这个蒜泥白肉，喜欢的记得点赞、收藏、加关注，下个视频为您分享更多美食教程。第5种，你们一定要记住哦，以后做红烧肉千万不要直接下锅炖，那就是大错。今天教你一招，做出来的红烧肉不但肥而不腻，瘦而不柴，而且越吃越想吃。5块1斤的五花肉放在盐水里泡10分钟，这样可以有效的泡出杂质和脏东西，而且口感会变得更软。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留个关注吧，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得到我。起锅不烧油，直接放入五花肉煸炒，炒到8面金黄，把牛油炒出来，这才是红烧肉肥而不腻的关键。多出来的油不要浪费，留着炒白菜，然后放葱姜、八角、干辣椒，再放几块冰糖，一定要把冰糖小火炒化，红烧肉才能又红又亮。加1罐啤酒去腥解腻，再加老抽调色，加清水腌梅猪肉，小火炖40分钟，放入山药，加盐、鸡精、胡椒粉调味，再炖10分钟，放入蒜苗，开大火收浓汤汁即可出锅。这么简单，赶快点赞收藏吧。第6种，五花肉买回来不要再红烧了，都吃腻了。今天这个做法不但简单，而且肯定会让你们吃到过瘾。喜欢收藏做起来吧。五花肉切成薄薄的大片子，放洋葱、大蒜子、料酒、生抽，1大勺自制烧烤料，用你性感的小手抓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，平底锅刷油，小火慢慢的煎，煎至3面金黄就可以开吃。哇，太香了！用生菜大蒜裹着根本不够吃，你也赶紧去做吧。第7种，注意看，过年一定要学会这道樱桃肉，寓意团团圆圆，酸酸甜甜，
好吃又好看。首先调个糖醋汁，3勺番茄酱，1勺生抽，2勺陈醋，1勺白糖，4勺清水，搅拌均匀备用。切好的里脊肉加料酒，少量生抽、精盐、胡椒粉，抓拌均匀腌制5分钟。打入1个公鸡蛋，放入1勺淀粉，2勺面粉，使每块肉都能裹上淀粉。油温5成热下锅，炸至金黄酥脆捞出。锅留底油倒入糖醋汁，熬至起泡粘稠，放入炸好的肉丁，用左手翻炒均匀即可开吃。这样做的樱桃肉外酥里嫩，酸甜可口，好吃到根本停不下来。第8种，家人们清楚了，这是最近网上很火的五花肉新吃法。星级饭店188一份，自己在家做成本只要几块，5块钱买了3斤五花肉。你们那里多少钱呢？先冷水下锅，记住千万不要劈朝下，这样特别容易粘锅。放葱姜料酒煮23分钟，能用筷子轻松插进去，不会冒血水就可以捞出来。然后切成我这样四四方方的大块，再打上十字花刀，这样方便入味。树上摘一个洋葱，闭着眼睛切成一片片。不知不觉我发了800多个作品，还没有得到您的小红心，真是太惨了。这个视频您就给我点个免费的小星星吧，拜托您了。锅底铺上葱姜，把五花肉摆放整齐，加八角香叶干辣椒，66粒老冰糖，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1勺糖色，少许盐，半瓶啤酒，不仅软化肉质，还可以去香增腥。再适量开水没过食材，扣盖焖煮57分钟，然后开最大火收浓汤汁即可。这样做的东坡肉肥而不腻，入口即化，比饭店买的还好吃。喜欢的你也点赞收藏做起来，点我头像能看到更多不同的美食教程。第9种，谁能想到把五花肉放锅里蒸20分钟，出锅就是一道很多人都爱吃的美食。把五花肉蒸到用筷子能轻松插进去就行，然后取出切成厚厚的薄片。再来准备一个洋葱切成丝，空锅倒入切好的五花肉，用小火把五花肉多余的油脂炒出来，再放几个干辣椒，18粒冰糖，葱姜，1勺盐，生抽、老抽，翻炒1分钟，炒匀酱汁，炒至五花肉上色，倒入1圈啤酒，半碗清水没过五花肉，扣盖小火炖40分钟。这时候再来准备点梅干菜，用温水泡发，淘洗干净，挤干水分，再放入锅中继续炖10分钟，最后撒点小葱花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梅干菜烧肉软糯入味，用它拌米饭加馒头都特别好吃。学会了你也点赞收藏做起来吧。第10种，如果你喜欢吃回锅肉，那就试试我这个方法，只要你看一眼就能学会，简单又好吃。首先五花肉冷水下锅，加葱姜料酒煮至8成熟，再把它切成2元硬币的厚片。锅烧热，倒入切好的肉片。我每天都在用心的分享做菜小技巧，您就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把五花肉的油煸炒出来，留着炒个青菜，然后加葱姜蒜、豆豉、1勺豆瓣酱、生抽、老抽，少许盐、鸡精、白糖，炒香炒至上色，再倒入青红椒和洋葱，1把蒜苗叶，翻炒至断生即可。这要是学会了以后，它就是你的拿手菜。